第1090章地心珠。古老的祭坛之中，一道道光束从天际倾洒而下，宛如实质般的投注在祭坛之内，带来一阵阵暖洋洋的感觉。萧炎盘坐在那诸多光束交织中，目光瞥了一眼面前的小医仙。此刻的后者身体表面已经没有了半丝毒气的溢出，原本因为恶难毒体而变得有些苍白的肌肤，此刻居然也是再度散发出了许些健康红润。显然他这副被毒气摧残了许多年的身体，如今正在再度重新焕发生机。萧炎的目光在略一扫后，便是停在了小医仙那光洁平坦的小腹处。此刻的那里正澎湃着浩瀚能量，即便是隔着身体，但萧炎依旧是能够清晰地感觉到那股浩瀚能量的恐怖，而且这些能量正在以一种肉眼可见的速度源源不断地对着中心部位收缩而去。而在这种收缩间，小医仙那赤裸的娇躯竟然如同温玉般徐徐地散发出一种淡淡的光泽，远远看去就犹如天际仙女般，有种圣洁的感觉。萧炎的目光在略一扫动后，便是低垂了下来。常人是无法想象这种圣洁在对你毫不胜防的敞开时，是具备着何等难以抵御的诱惑。那就如同一个人们心中的女神突然在你面前展现出最妩媚一面时，那种骤然绽放而开的引诱力。在眼观鼻，鼻观心了老片刻后，萧炎依旧是有点难以集中精神，当下苦笑一声，从那戒中取出一件宽大衣衫，然后轻轻地将小医仙娇躯盖住。他也是正常男人，这种诱惑还是少来点比较好，太多了会让人心里畸形的。做完这些，萧炎这才轻松了一口气，目光四处转了转，周围那些光滑石壁反射回来的光束令得他眼睛有些虚眯。坐在祭坛内，这样看的话，就犹如身处阳光世界中一般，仿佛这祭坛便是另外一个曜日，而他们便是在这曜日之内。如今的小医仙体内已经算是进入了正规，只要他将那些恶难毒气成功的压缩进入魔核之内，那么便是能够将毒丹凝聚成功。这种过程萧炎并帮不了什么忙，唯有依靠他自己的能力。虽说这里没自己什么事了，但萧炎自然也不可能现在离开，他必须在这里等到小医仙彻底的将毒丹凝聚后，方才能够放心下来。毕竟对于这毒丹之法，他也是没有什么经验。盘坐在地，百般无聊的萧炎双臂伸开，慵懒地伸了个懒腰，移动的目光却是突然顿在了祭坛中心的那深不见底的地眼处。眼睛眨了眨，萧炎迟疑了一下，然后便是移动着身体，小心翼翼地挪动到地眼旁，目光朝里面瞟了瞟，见到的却只是无尽的黑暗。这地眼究竟通向何处，除了它的制造者之外，恐怕无人能知道。这里面的火属性能量倒的确极为浑厚。萧炎摩挲着下巴，他也并不清楚为何这地眼如今不冒出那种地心火苗，不过对于这东西他倒的确是有着一点兴趣。当然应该说他对这祭坛的那种阳火挺感兴趣。在沉吟了片刻后，萧炎手掌突然轻按的眼之上，然后一声轻喝，一股吸力自手掌中暴涌而出。随着吸力的暴涌，那地眼中倒是有着众多火属性能量被扯出，然后四下散开，但那所谓的地心火苗倒并未出现。见到这一幕，萧炎眉头微皱，旋即冷笑一声，他还真不信抽不出一点地心火苗。下了狠心，萧炎猛然间又是加大了吸力的力度，一股股浓郁的火属性能量不断从地眼中冒腾而出，但那所谓的地心火苗却依旧是未曾出现。这般狂猛吸力持续了将近10几分钟，就在萧炎都是有些感到无可奈何时，心头却是突然一动，手掌迅速移开。随着萧炎手掌的转移而开，一缕极为细小的血红火苗却是闪电般的从其中地眼之内窜出。这缕火红火苗一窜出，便是与其上方的那些光束碰触，旋即两者一阵波动，只听得噗的一声，一股极为温暖的白色火焰便是凭空的出现在了萧炎面前。萧炎惊异地望着面前的这团火焰，火焰呈白色，但其中却是布满着无数宛如脉络般的细小血丝，看上去就如同火焰的血管一般，四通八达地布满火焰整体。这便是阳火。萧炎手掌轻轻伸出，将这团白色火焰接过，这之内的火焰能量极为的平和，丝毫没有其他火焰的那种狂暴，但以萧炎的眼力则是能够看出，这阳火
比起一些寻常兽火，都是要强悍的许多。因为没有了那种狂暴性，或许其攻击力不会特别强，但用来炼丹的话，却是极为合适，毕竟操控起来会简单一些。不知道这阳火能否化为我那弄焰诀火种的养料？望着这团白色火焰，萧炎心头突然一动，如今的化生火还只是一个雏形，根本远远不够他施展毁灭火莲。若是这阳火也能够如同兽火般成为化生火的养料，那么也算是白捡了一些便宜。心中闪过这般念头，萧炎没有半点迟疑，手掌一握，便是直接将那团阳火吸入体内，然后琉璃莲心火涌出，将之轻易炼化，然后融入体内的那细小的化生火火种之中。果然有效。在阳火融于火种那一刹，萧炎非常清晰地感觉到火种悄然膨胀了许多，而且这种膨胀的程度远比吸收一些寻常兽火更强。察觉到这阳火的奇效，萧炎眼中也是掠过一抹喜意。这阳火不像兽火那般难以驯服，炼化起来也极为容易。若是量足够的话，定然能够将这化生火火种培养壮大。一想到待的化生火火种壮大后，自己那毁灭火莲也是有了充足丹药，萧炎心头也是变得火烫了一些，目光骤然转向面前的地眼，嘿嘿一笑，手掌再度探出，吸力骤然暴涌。这一次的吸扯足足持续了20多分钟，一缕细小的血色火苗方才慢吞吞地从地眼内窜出，在与阳火融合化为阳火后，便是被萧炎一口吞噬。尝到了这般甜头，萧炎更是变得乐此不疲了起来，不断地从那地眼之中强行扯出地心火苗。不过他的这种方法明显不是长久之计，地眼之内的地心火苗本就枯竭，被他强行吸扯了5、6次后，终于是不再出现，任由萧炎吸得满头大汗，也是没有半丝火苗窜出。难道真被吸光了？抹去额头上的汗水，萧炎皱眉望着那毫无动静的地眼，不甘地自语道。皱眉沉吟了半晌，萧炎突然微闭上眼眸，磅礴的灵魂之力徐徐地自眉心中扩散而出，然后化为一缕，对着那地眼中闪电般的窜去。灵魂力量窜进地眼中，萧炎的灵魂力量立刻便是感到一种燥热，不过尚好灵魂也是有着一火的保护，这种燥热方才未对其灵魂造成什么伤害。燥热之感随着萧炎灵魂的越加深入，也是越来越浓，到的后来，即便是萧炎灵魂有着一火保护，也依旧是感到有种细微的晕眩之感。察觉到这种晕眩感，萧炎心头也是一凛，这地眼深处居然也是有着如此浓郁的火毒，而且这种火毒连灵魂都是能够侵蚀。在发现这一点后，萧炎也是有些打退堂鼓，这地眼太深了，根本就钻不到底，若是到时候回不去的话，他虽然不会有致命危险，但灵魂必然也会受创。就在萧炎迟疑是否要收回灵魂力量时，那漆黑的地眼深处却是突然有着一点红光闪烁。咦？闪烁的红光也是被萧炎所察觉，当下他也是惊疑了一声，犹豫了一下，方才催动着灵魂力量对着那红光闪烁的地方掠去。灵魂力量穿梭的速度极快，片刻后，那片红光便是出现在了萧炎灵魂视野中。红光是一团不知何物的粘稠血红色液体所发，这些液体呈圆形状，面积刚好是将这个地眼彻底给封死。好惊人的火属性能量！目光第一眼见到那团粘稠的血红色液体，萧炎心中便是倒吸了一口气。这粘稠宛如固体般的液体，居然是由无数纯粹的火属性能量所凝聚而成。难怪这地眼不会再有地心火苗窜出，原来是全部都被堵在了这里。在见到这团血红色液体时，萧炎也是略有所悟，但他却并没有将之疏通的想法。这些液体之内蕴含的能量太过狂暴，牵一发而动全身，如果一个不慎，怕这股灵魂力量都是逃不出这地眼。萧炎沉吟了片刻，终于是打算不管此事。然而就在他欲转身离去时，却是突然见到那团红色液体中一点红色光芒闪烁而起。这是……萧炎的灵魂目光顺着那红色光芒望去，却是猛地见到，在那团血色粘稠液体之中，居然悬浮着一枚拇指大小的浑圆血红珠体。血红珠体并不大，但一眼望去，就犹如一枚燃烧着火焰的火珠般分外的神奇。
萧炎的灵魂目光怔怔地望着那枚血红珠体，半晌后，终于是深吸了一口气。地心珠，